炎炎夏日正式进入了三伏天，阳射以外，阴伏以内，长期待在空调房的我们，喝上一杯紫丝姜米茶，温阳气、排寒湿。摘回来的紫丝先用清水多清洗几遍，清洗干净。我们只需要摘起紫丝叶就可以啦。沥干水分后，将它轻轻揉搓一下，这样能更好的激发出它的香味。一小块姜先切片，再切丝。切好输入盘中备用。大米先淘洗干净并沥干水分。热锅以后倒入大米，开中火炒干大米的水分。炒到米粒变得松散，再倒入姜丝跟紫丝叶，转小火不停地翻炒，炒到叶后面香气越浓郁。一直炒至紫丝叶可以轻松揉碎，就说明炒好啦。碗前晾凉以后，就可以装在密封罐中保存起来。这样摊花后的紫丝姜炒米直接吃，甘香醇厚。平时有点小感冒，喝上一杯特别的舒服。好啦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可以在家试一下，拜拜。